快开学啦！给粉丝们改造一款磁吸冰箱贴手牌，祝大家新学期都能收获多多的知识和力量，每天都能阳光又自信。首先呢，我们用蓝色粘土和白色粘土把它们擀成这种一片，然后呢，再把它们做成书的形状，上面呢还可以写上我们喜欢的文字。接着呢，我们把这个英文字母呢用粘土来捏出来，再对它呢进行一些漂亮的装饰，捏上可爱的笑脸等等。下面呢，我们来做一盏灯啊，这个用黑色、黄色和白色来制作。然后我们先来做可爱的奶油蛋糕。小星星呢，我们先把它分出5个角，然后慢慢的呢把它捏出来。接着呢，我们来做彩虹啊，把泥条擀好以后呢，在一起把它们压扁。接着呢，再做2个可爱的小云朵。好，准备好我们的材料，拿出星猫非你不可磁性手牌，可爱的书本造型，赠送了不同主题的贴纸，可以随意 DIY。它不仅是个留言板，可以随意书写，它还是一个冰箱贴，非常方便实用，自用还是送人都很不错。